黑帮恶煞残杀刑警，震惊社会。主嫌曾威豪、刘欣彤和萧月红三人被收押禁见，警方查出三人刷警后还带着小弟到酒店开趴逞威风，酒警才发现事态严重，连换好几间汽车旅馆躲藏，最后发现逃不掉才出面投案。53岁歌手庾澄庆15日因心脏问题紧急住进台北荣总医院，傍晚经纪人特别发声明，强调只是针对有时胸闷和心悸问题，住院做比较精密的心导管检查及治疗，并没有在哈林身上植入任何器材，感谢各界关心。秋老虎持续发威，全台热得不得了，九月份高温不时飙到37度以上，台电也因为供电吃紧，15日备转容量降到3.44%，创下10年新低。供电吃紧，台电不排除限电。台湾旅美投手陈伟英今天上午先发出战蓝鸟，投5.2局被敲9安，仅失2分，帮助球队以5-2获胜。英仔拿下本季第16胜，稳坐亚洲胜投王。六局上退场时，还获得主场观众的起立鼓掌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